主料，面粉200克，小葱30克，辅料盐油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将温水一点一点的倒入面盆中，放入适量的盐，然后用筷子搅拌成一块一块的，揉成光滑的稍微软一点的面团。妈妈告诉我们，烙饼面要裹得软一些，将面团放在常温下醒15分钟，然后将整个的面团擀成一张大饼，在大饼上面涂上一点色拉油，将切碎的葱花均匀地撒在面饼上面，从一边开始将整张面饼卷起来，将整个面卷切成3份，另一个在小胖手里呢，将其中一端拿起来，两边捏紧下收口，然后从上到下将它卷成为一个小圆饼，用擀面杖将小圆饼擀成一张薄饼。我们是按照我家平底锅的尺寸擀的，平底锅底部放一点油涂均匀，锅烧热，放入擀好的千层饼，中小火煎饼。煎的过程中要注意翻面，并且在饼的表面涂抹一点油，直到两面金黄即可。烹饪技巧，面一定要裹得软，否则饼就硬了，不好吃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